个很有意思的归纳：国际抵制俄罗斯的时候，他支持俄罗斯；国际抵制伊朗的时候，他支持伊朗；国际抵制朝鲜的时候，他支持朝鲜；国际抵制叙利亚的时候，他支持叙利亚。哈马斯绑架、杀害平民、虐视、斩首婴儿的时候，他支持哈马斯。这是同一个群体，他们总是在第一时间里亮明立场，他们总是站在文明世界对立面。之所以如此，不在于是非黑白，而在于立场都因为一个美帝。但凡有美帝支持的，他们都反对；美帝反对的都支持。他们支持的都是极权国家、恐怖主义组织，支持的国度或地区无一例外的愚昧、贫穷。他们反对的都是富裕、文明的国家。如果选择旅游地，他们往往会远离支持的国家，竞相涌向反对的国度。如果有留学、移民和转移资产机会，他们都无一例外的选择的是反对的国家。他们绝大多数拿着3000元工资或退休金，口号却又是最响亮。他们无视个体生命和尊严的宏大叙事者，现实中无视，也不敢面对他人遭受的不公，自己遭遇欺凌也不敢发声，哪怕对方是一个村长、一个城管。黑人在地铁横行霸道，躲得远远的，但对柔弱同胞会勇敢下手。他们是键盘侠，活在丛林社会的野蛮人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